这里是 Cindy 讲 Java 系列基础教程，今天我们的主题是要学习对象的构造。在上节课呢，我们介绍了什么是对象，以及对象的状态和行为。我们可以回顾一下上节课的代码。在上节课中，我们构建了一个 student 类，因为类是对象的蓝图。 Java 中呢，先有类后有对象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是如何构建一个类的对象呢？我们用的是类名空格对象名，然后等于 new 空格类名小括号。这句话呢，我们是用来构造一个类的对象。而今天呢，我们的重点就是要学习如何构建一个类的对象。现在我新建一个哈，上节课既然我们构建了一个学生类，那这节课的话呢，我们就构建一个 teacher.java 哈 ，teacher 类 public class teacher。好，构建这样一个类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对于 teacher 类呢，它肯定也是有 teacher 名字的哈。除此之外呢，它还是也有呢性别。那除开这两个属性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方法叫做 teach 哈，也就是授课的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呢，其实还是比较复杂的，但是呢，总的来说，我可以构建出这样几个哈。第一，贝壳。好，第二呢，授课。好，我们简单来说，其实就是这样两个步骤哈。在 teach 这个方法中呢，有两步，一个是备课，一个是授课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要构建出teacher 这个类的对象。按照上节课的做法，我们在类方法中来构建 string args。其实呢，梦方法呢是 Java 程序的一个主入口哈，一个类中只有一个梦方法。在这个梦方法中，我来构建一个 teacher 的对象，比方说 Cindy。 好， Cindy。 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构建对象都是这个话，这个语句，类名空格对象等于 new 哈，类名。可是这里为什么会有一个小括号呢？这个小括号真的很像调用方法哈。比方说，现在 Cindy 呢要授课啦，要授课啦。我们 Cindy 打点调用 teach， 这个是调用 teach 方法，所以有点小括号。那为什么我们构建一个类的对象，构建 Cindy 对象的时候也要给一个小括号呢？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真的很像在调用一个方法啊！没错，这里呢的确是在调用方法，只不过呢在调用一种非常特殊的方法，我们把它叫做构造方法。构造方法，构造方法为什么很特殊哈？首先，一个类里面至少会有一个构造方法。你们可能会说，我怎么一个构造方法都没有看到呢？我只看到了 teach 方法呀，我只看到了 main 方法。因为呀，构造方法呢，是类里面隐含的这样一个方法。当然，我们也可以显示的去声明，但如果你不写呢，系统会自动给这个类建一个构造方法。那系统自己构造的一个方法是什么样子的呢？第一，它是 public 的。第二，这个方法名叫做 teacher。 你们看到了吗？这个方法名怎么跟类是同名的呢？
哎，其实啊，构造方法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就是，构造方法的名字一定要跟类名同名。你看，我 new teacher 是不是给个括号？其实就是在调用这个构造方法呢。好，这个就是系统哈给的一个构造方法。当然，我也可以显示的来声明。如果我不显示的声明呢，哈，系统也会自动给一个。那这个构造方法有什么用呢？啊，构造方法通常是用来初始化哈，初始化一些参数的值，或者是初始化一些实例变量的值，或者是初始化属性的值啊，对象的属性嘛，我们初始化每个对象的属性的值。不过呢，我们再来仔细分析一下啊，构造方法 teacher 以及啊普通的方法 teach 这两个方法之间的区别啊，同学们发现了吗？怎么这里多了一个void 呢？这个 void 是做什么的呢？啊，这个 void 其实是一个返回类型， void 代表它不需要返回类型，但是呢，很多时候我们可能会需要返回类型，比方说 int 啊什么的。好，我们先用 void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构造方法。构造方法虽然也叫方法，但是它是没有返回类型的哈，没有返回类型。除此之外呢，那你也会发现，构造方法系统自己给的构造方法的方法体哈，也就是这花括号里面是没有代码的。那我们可以在里面写代码吗？啊，当然可以。system.out.println teacher 类的构造方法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来看一下构造方法到底什么时候被调用，是在这个地方被调用吗？还是在 teach 方法执行之后被调用呢？接下来 Java C teacher.java Java teacher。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teacher 首先输出的是 teacher 类的构造方法，再然后是 teach 方法中的内容 make 和 shock。 好，构造方法是什么时候被调用的，现在已经显而易见了哈，它是在 new teacher 和小括号的时候就已经自动调用了这个 teacher 的构造方法。好，这个呢就是 Java 类的构造方法，在每一个 Java 类里面都一定会至少有一个构造方法。这个构造方法呢是 public 的，而且它的方法名一定是跟类名同名，且大小写保持一致。这个构造方法呢是我们在构造对象的时候调用，也就使用六关键字的时候，六一个类小括号执行这句话的时候呢，就会自动去调用这个构造方法。当然因为系统给的构造方法是没有方法体的哈，所以你可能会发现不了，但是如果是我们自己定义的构造方法，在方法体中给了一句话，那自然就会输出哈，执行 new teacher 的时候自然就会输出这一句话 teacher 类的构造方法。这个呢就是 Java 类对象的构造。构造方法的目的呢，其实是在构造对象的时候初始化对象的一些属性的值啊。至于怎么初始化呢，我们可以在下次课哈详细介绍。那这次课大家一定要记住构造方法的使用啊，因为这节课也比较短，希望大家能够熟练掌握。好的，我们下次课再见。